我来仙女洞已经2年多了，我非常的热爱这份工作，每天与姐妹们一起巡山复活。虽然有时候感觉很累很忙，但是感觉时间过得非常的充实。在以后的工作中，我一定会尽心尽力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。我们大沙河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仙女洞管理站浙品区护林员，在平常巡山护林工作中，不怕艰苦，认真负责，可以说是巾帼不让须眉，